小江山，万里要匆匆，岁月太匆匆。看白云悠悠飘，人生的一世的逍遥，世界逍遥。一梦天地小江山，万里要匆匆，岁月太匆匆。看白云悠悠飘飘，人生的一世的逍遥且逍遥，为求知己尽折腰。死生契阔，哪怕人世滔滔，与子相约，与君行一片来相照。执子之手，哪怕天地沧桑，与子偕老。世间风雨无常飘过，山河寻常度过，与子偕老。来，出来，来，哎，跟我们说说他们都说什么了？对，一句也别落下。哎，这是干什么？怎么了？阿花，这府里的人都很疼你，受到什么委屈，我们替你做主啊。就是啊。三少奶奶，四少奶奶，我哪里是受了什么委屈了？是看见六小姐对七小姐那么亲那么好，心想我要是有个姐姐该多好啊！哎呦，他们两个怎么亲怎么好啊？啊，是不是给钱了啊？给东西了？没有。那到底是怎么个好法？跟我们说说，真急人呐！六小姐心可真细，看见七小姐衣裳旧了，就答应七小姐，让她一定明天上街去买。他们虽然不是亲的，可这比亲的还亲，让阿花看了就感动。阿花，行了，别哭了。明天去买衣服是吧？好了，那我走了。阿花，别哭了，这买衣服是好事，是不是啊？我也走了，你忙去吧。真的比亲的还亲。待会儿啊，看到什么喜欢的就一定要买了。六姑，带我们去逛街吧。进茶。六姑，带我们一起去吧。这也不知听谁说的，赶来非要跟六妹去逛街，我拦都拦不住。那就一起去吧，走。六姑，你带我们一起走。六妹啊，我原是不想去的，可是你哥哥说这两孩子太闹了，让我去陪陪，照顾一下。四哥还真会操心呢，那就一起去吧。走喽，一起去喽。六妹，逛街是吧？哎呀，刚巧我也要去呢。好。那好，那就一起去吧。哎，好的。走吧。走。慧珠，今天家里怎么这么安静啊？啊，都跟着六小姐上街去了。哦，是这样啊。这下流苏倒成了他们的财神爷了。老太太，不是我说，这府里就六小姐大方，秉承了老太太您的脾性，对下面的人也特别的好。大方当然好啊，可是这么大手大脚的，
钱也不够花呀，再加上有这么多人帮着他花，现在有钱当然是没什么了，等到没钱的时候，那才叫苦呢。钱嘛，总是用来花的。花是不错，可是唐家给的那些钱呢，听着是不少，可那是要让他过一辈子的呀。也许再找一个方家李家的，他还是不愁呢。没的事，唐一元才多大岁数啊？只要他不死，刘硕就不能嫁人。会这样啊？那不是亏了六小姐吗？亏了有什么办法呢？一来也怪他太要强，容不得势；二来也怨我，为了我们白家的面子，我不让他离婚，也只能亏待自己的女儿了。哎，车夫，在这停下吧。好的，你等一等我们啊。谢谢啊。哎，保罗啊，来，我们去这边逛逛吧。走啊。难得这么安静。你要走的我的那块手绢，是不是该还给我了？哎，孟丽，那个呀，它是一件信物，我已经找了一个锦盒，把它给珍藏起来。净胡说，谁相信你啊？我看你呀是没得还我了，才拿话来诓我呢。哎，怎么会呢？哎，我下次一定把那个锦盒拿过来让你看看。啊，孟丽啊，咱们这么多年没见了，你在国外生活的怎么样？你在国外生活的习惯吗？不习惯，外国人本来就看不起我们中国人。我觉得还是上海比较好，而且中国男人看起来也很舒服。我听说这个外国人在男女关系上是比较随便，是吗？再随便也没有可以娶2个妻子的呀。不要这么说嘛。其实呢，我这第一个呀，他已经离了。这第二个呢，也要离是吗？我爹不满意，说毕竟是风尘中来的，怕到时候带不到场面上去。你爹让你跟我在一起，就是因为我能够带到场面上去，对吗？我们从小就在一起，那是不一样的啊。跟你在一起啊，就说不出来。反正那么多年没见了，真是，罗曼蒂克，走吧。一块儿去哪儿？看见了吗？那边刚走一个，这边又钓上了。七哥，你说我应该怎么办呢？事情到了这个样子，要么忍，要么闹。闹总要闹个结果出来呀。结果当然要了，看你要什么结果。你家老爷知道吗？我也不清楚。这种事，先跟老爷说清楚，看看他们什么想法。问清了再看。七哥，那我要是忍了呢？我不想闹得像少奶奶那样。也好，只要你能忍。看着他们的样子，我倒想起我以前的样子。少奶奶以前受的那些罪，现在也轮到我身上了，真是报应。保罗啊，本来出来是给你买衣服的，结果给你买的反倒最少，下回再特意给你买吧。姐，不用了，我的衣服啊已经够穿的了。姐，我是担心下回再出来，大家又非得花你的钱不可。我知道，钱我会算计着，我也知道这些钱要花一辈子的，别为姐担心啊。哎，我们去那边吧。快跟着。
保罗，颜色喜欢吗？喜欢。我心里有数了，下次按这个款式再多做几件，挺好看的。姐，从小到大都没有人这么关心过我，姐你真好。哎呦，至于吗？不就是做件衣服吗？不至于哦。回头我跟许太太说说，她认识的人多，帮你找个好人家。姐，我不嫁，我这一辈子都想和姐在一起。又讲傻话了，这种事情怎么能耽误的？听姐话啊。三少爷，您就别跟我哭穷了。谁都知道您白少爷有个有钱的妹妹。再说了，股票这事啊，该补仓就得补仓，不然你投进去的钱会越变越少。哎，这个我知道，可是这补仓的钱呢？我听说啊，唐家这回给了不少钱了，先借一些呀，还手啊，赚了再还呢。哎，我是当哥的，怎么好意思向妹妹借钱呢？即便是我硬着头皮张口借钱，她要是知道我去炒股，那也是不肯借给我的呀。哎，再想想有什么其他办法吗？哎，那就只有借高利贷了。哎，不行，高利贷怎么能借啊？我们白家可是有祖训的呀，这高利贷一不能做，二不能借。这要是借了还不上，道上的人还不宰了我呀？就这么两条路，我也没旁的主意了。您自己啊，看着办吧。伙计，结账啊！好的。哎，怎么能让你来结呢？哎，一会儿我来结啊！好。嗨，怎么能让你来结呢？哎，小刘啊，你是怎么知道我妹妹从唐家拿钱的事啊？这上海滩呢都传遍了，他们都说你妹妹这回搬了座金山回来啊。哪有那么多呀？依我看啊，智慧比金山多。你想想啊，唐家是什么人家？他要是没了钱，唐家会看着他不管？哼，不信。小刘啊，我看我们白家的事，你比我还清楚啊。阿花，应该把这只剪掉，看都残了。哦，好。哎呀，六妹真是好兴致，这么早就来赏花呀？啊！三哥也起得很早啊。哎，早。哎呀，昨天呢，就该过去看你的，可是太晚了。看到你给家里人买了那么多好东西，家里人可高兴了。应该的，都是一家人嘛。一家人。阿花，没水了，快去打些水来啊！好。我有话跟六妹说。好。六妹，你看啊。哎呀啊！对不起，阿华，走路怎么也不看着点。宝小姐，哎，先别过去，三少爷正跟六小姐讲话呢。讲什么？不知道，也不让人听。你向我借这么多钱做什么用啊？我在金融上做了点投资。炒股票是吧？也可以这么说吧。三哥，这个钱我不能借给你，咱们家人太多了，如果借给了你，其他的人我就摆不平了。再说我那点钱也只够我用的，没有多余的。不是，我这是可以加息还给你的呀。我不是要加息的意思，我真的没有多余的钱。哦，那好吧，那就当我没说啊。哦，对了，这事儿妈不知道，你啊别告诉她啊。我就当我没听到吧。好。三少爷，你看清楚了利息？知道。
不按期还，是什么规矩也跟你讲清楚了吧？知道。爹，嗯，我就是想问你一句，这件事情您到底知不知道？我们唐家和梁家是通家之好，孟丽是从国外回来的。在国外啊，男女之间啊，挽着手走路是再平常不过的事情了。情况我都知道了，你先回屋吧，我自有分寸。那还请爹做主，我先告退了。老爷，你是该说说医缘了。这大白天的，又是在外面，让人家看见像什么样子？不懂就不要乱评论。以我们的老理，见面打躬作揖，后来引进新习俗，实行握手礼。现在这不，握手礼已经风靡天下了。孟丽和一元从小一起长大，跨个胳膊算什么呀？那也只是你们男人呐，那女人谁肯让你们随便摸手啊？嗨，和你讲不通。一元现在是场面上的人了，整天出门带着一个妻不妻妾不妾的风尘女子，像什么话？老爷，你这是同意少爷跟孟丽的事了？不反对。哎呀，这白家的刚走，才清静几天呢。我要清静干什么？我为什么要清静？我这么大的一份家业，谁来继承啊？要是有那么一大群孙子天天在这儿闹，那我才高兴。可惜我没那个福气。那梁家能同意吗？他们家原来是做南北生意的，现在时局不稳，生意不好，没有他不答应的份儿。老爷，你就不怕胡云来闹啊？闹吧，我早被闹惯了啊！闹一个收拾一个，大不了花钱。哼，行了，我算是听明白了。你好，请问一下范柳园先生在哪个房间？范柳园先生，你看，这不进来了吗？今天我可真高兴。是吗？累了吧？不累。范先生，夏小姐，真是看得出来，您内心里是有一个人总也忘不了呢。要不然，您也不会3天2头带着新人出出进进的。你们认识啊？前些天还在一起，他要吻我，我不让，被他强吻了去。你根本就不知道，那是我人生中第1次亲吻。就那样的被你强锁了去，然后又如婢女一样的被丢掉了。这就是你，范柳园，你卑鄙！等等，听我把话说完。范先生，也许您内心里真的有痛苦呢。何小姐，他跟你说了吗？我劝你一定要相信他，要不然他不会那样的再把痛苦一点一点的分发给无辜的人。范先生，是这样的吗？我现在只想听到一个回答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没错，我伤害了夏小姐。从一开始交往，我就伤害了她。夏小姐说的没错，我玩弄了她的感情，我卑鄙。那你对我是真心的吗？目前还不是。范先生，不知为什么，我现在还是喜欢你。也许你的痛苦是真的。董事长，来，这边来啊！我跟你说。董事长，请你签个字吧。以后你替我签吧。
省得跑来跑去的。哎呀，董事长，这个权利是不可以下放的啦，这是很危险的啦。你去订张票，去上海的。我想出去走走。好吧，上海很好，很好啊，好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麻烦您来一趟，真是于心不忍。你找我出来，有什么事要说吗？少奶奶，真是想不到，这唐一元又找上别的女人了。唐公馆人人都知道，可没有一个人管。胡云呐，你今天找我出来，就是为了告诉我这个事情吗？少奶奶，那个时候确实是我不懂事，今天找你出来，一是我心里有话，可就是没有一个人可以说。我在这里就给您道个歉，还有就是，还请少奶奶给胡云做主。胡云，你不会不知道我已经离开唐家了吧？可您还是唐家的少奶奶呀，只要您在，管他什么梁小姐、热小姐的，谁能跨过我去做正房呀？但是现在，我和唐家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，这个事情我帮不了你。唐家呢，事情我是不想管了，唐家的人我也不愿意见，这个事儿，还是你自己拿大主意吧。少奶奶，您该不会还在生我的气吧？我没有生气。少奶奶，我在这里真的是给您赔礼道歉，那个时候真的是我做错了。你看，现在报应来了，我活该。我真的是对不起少奶奶。少奶奶，我没有你那么好的脾性，我也是在厂子里见惯的人。这他们真要是把我逼到了过不去的地方，我也只能用江湖上的那一套来对付他。胡云呐，你不要乱来啊！那我能怎么办？这个事情该怎么说呢？情这个字是最不能强求的，有些事情强求了，不见得有好结果。胡云，很多人都有自己的过法，别这么和自己较劲了。他们真要是把我逼得过不去了，我也不会让他们好过。反正这话，我也只能说到这儿了。你一直以来都挺有主意的，你自己拿主意吧。那我走了。在二楼。好。孟丽，赶紧打扮啊，别误了时间。我早就好了，就知道催我，你快点吧。啊，我这就好了。谁呀？少爷要的名帖拿来了。什么人？来人呐！绑架！走，快！受伤了没有？我没受伤，是他。
起啊！对不起啊！张医生来一下。胡云，胡云，大夫，少奶奶，我去打水了。哎呀，都伤成这样了，怎么没个人管呢？唐家人呢？都死到哪里去了？少爷今天结婚，府里准备给少爷的婚礼呢。什么？人伤成这样了，他那还在办喜事？少奶奶，你来了。你醒了？我接到徐太太电话就赶过来了。你还好吗？我快不行了。我这一辈子最对不起的人就是少奶奶。见到你，说声对不起，我就满足了。别瞎想，会好的。赶快叫大夫来，小桃，叫大夫来。哎，不用了。我知道我快死了，我就是硬撑着，想要见一下少奶奶。我知道少奶奶一定会来的。都怪我不好，当时应该再劝劝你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唐一元，你这个无情的人，你怎么就那么无情？少奶奶，我死不瞑目。胡云，胡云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老爷，不好了，日军攻进上海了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！往哪儿跑？站住！跑！别走！走啊你！快点！别走！来人试试！走！天哥，再宽限我几天，我一定把钱还上，一定还上给你。事先讲好的，1000根手指头，要剁哪一根，你自己选。别动，天哥，别！你听我说，我伯叔呢？我叫什么名字？你都知道。我一定把钱还上，我一定把钱还上。要不我现在回去拿钱，我回去拿钱。看在你是白家3少爷的面上，再宽限你几天。
要是再不交出来，你这一手的手指头我就一节一节的把它剁下来。一言难尽呢。哎，一会儿见面的时候再说吧啊。哎，那个，一会儿一定要接我啊！听说租界外面极其的不安全。不是，这些个做高利贷的人呢，全部在租界里边，他们最怕日本人，不敢出去的，所以我要到外面去躲一躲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说了，一会儿我那人听见了，我就走不了了啊！好，再见。过去吧，好，过去吧。下一个，走吧，把东西都拿下。起来！我是良民啊！我是良民啊！李，你良民证，你良民证，有的给你。哎，良民证，良民证。太君，我有良民证，我忘了带了，在家里呢，我回去拿去啊。宪兵队，你干好！我有良民证啊，太君，我有良民证啊！太君，老张，跟我家里说一声，我把良民证放家里了，还务必啊！走，怎么也不说一声呢？就留下一封信，说是和朋友做生意去了，可能走得急，良民证都没拿，那可不是要抓他吗？三嫂，把良民证给我，我去一趟宪兵队，和日本人核实一下身份，把3个带回来。哎呀，梁勇，你就不要逞强了，日本人哪会听你申辩？那总不能在这儿干等着呀。三嫂，对呀，怎么办呢？六妹，等又不是你一个人，妈还没说话呢，听妈的。妈，这梁永去啊，确实也不能解决什么问题。对呀，这租界的事啊，最好去找一个能跟洋人打交道的人，那才行啊。哎，找徐先生吧，徐先生回上海了，他和租界的洋人蛮熟的。哎呀，对呀，徐先生啊，哎，快去给他打电话，赶快去给他打。我嫁的是什么男人啊？说走就走，连家都不要了。六妹，别管他，让他走回娘家。我说老三家的，你不要说气话了。你要是不愿意管他，那你回屋睡觉去。怎么会这样啊？哎呀，想办法吧。我是刚从香港回来的。好的，哎，想办法，你们等我电话。好的。出什么事了？哎呀，是白家的三少爷出事了。这白家也真是的，办个事就找上门来，不知道人家夫妻半年多没见。怕是徐先生的，六妹，你快接啊！哎，妈，喂，哎，徐太太，我是刘苏啊。徐先生没有来过电话的。哦，徐太太，谢谢你了，真是不好意思这么麻烦你。哎，我知道了，哎，再见。六妹怎么样？徐太太怎么说？徐太太说她现在也不知道情况，不过她说徐先生只要找到法国人，就应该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哎呀，就怕找到了他都不在了呀！哎，三嫂，你哭有什么用啊？是啊，我哭有什么用啊？家里一个有用的人都没
有。我去宪兵队拼命，我去拼命啊！放手，让他去。家运不济，国难当头，家里出了一点事，大家应该同舟共济才是啊！你又哭又闹的，管什么用啊？我已经想通了，梁月能够活下来是他的造化，活不下来也是他的造化，省得看着白家一天一天的烂下去。好了，散了散了。妈，哎呀，三嫂，别太着急啊，总会想出办法的呀，是吧？家里一个出去的人都没有，等着外人来救，能有什么办法？能有什么办法呀？三嫂，别哭了，先领金宝回去睡吧，孩子熬不住的。哎呀，三嫂，金宝，醒醒啊，金宝。六妹，不是我说事后的话，真碰到了事，才知道一家子人没人帮是什么滋味。走，金宝，来，金宝，哎，金宝，走啊！哎呀，知道你这么不省心，干嘛要拖起过来啊？这个短命的非要从远方领这么一个苦孩子来，弄得我们这孤儿寡母的以后怎么过呀？三嫂，三嫂，话别说绝了。三少爷回来了！三少爷回来了！啊，三少爷回来了！三哥回来了。哦，你怎么不死啊？你怎么不死啊？你要死了，我也不活了。徐先生要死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徐先生在这儿呢，别哭了啊啊！别哭了。徐先生，真是不好意思，谢谢了。不客气不客气，都是通家之好嘛。能帮得上忙的，我自然是要帮的啦。谢谢。不早了，我先告辞了。话说清楚了，到底干什么去了？不说清楚，别想睡觉。不是说得很清楚了吗？和朋友做生意去了呀。什么生意？哎，就是那个。说不上来的是吧？我替你说，是不是股票出问题了？没有。现在你还瞒着我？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就把你用公款炒股票的事告诉妈了啊！我可是受够了。好，我跟你说实话，这股票啊是出了点问题。你听我说嘛，想和朋友做点生意，哪怕挣点小钱补仓也行啊，不然这钱就全没了呀。钱总是可以想办法的，就这么拿命去搏啊？是，下次不这样了啊。别哭了啊！你看，都说清楚了，早点休息啊。走吧啊。你跟我说，是不是借高利贷了？没有。是不是借高利贷了？这种事情是瞒不住的，纸包不住火啊。借没借？你说借没借？借了。大声些。借了。还不上了。还不上了。你可是个男人啊！到了危急关头，只想着跑，不想办法平事。那你有什么办法？我有什么办法？早知道就不该救你出来。那我也是一时着急，没有办法才去借的高利贷嘛。老婆，你可得帮我想想办法。你是没见过那帮人呐，他们可是要杀人的。啊，杀人！别说我了，白家也没有一个人能有办法呀。倒是有一个人，可能帮上你。你和我想到一块儿去了。妈，儿子不孝。这次儿子被日本人抓走，让妈您着急了。人能回来就好了。
是。妈，其实我这次只不过是想出去做点生意，赚点钱，把咱家的祖坟地给赎回来。是啊，亏你还能想着这件事，亏你还有这份孝心。现在世道这么乱，妈死了，恐怕连埋的地方都没有了。妈，您别伤心，别伤心啊。妈，我这次被日本人一关呐，也算是关明白了。我心里头想着，只要是我能活着出来，别的事情都可以不想，唯独是祖坟地的事情是一定要办的。好，妈先谢谢你这份孝心。妈，那是应当的。老三呐，你孝心是有了，可是你们一家人都吃张口饭的，你拿什么去赎祖坟地呀？咱家不是有钱吗？老三，你给我记着，别的法子随你去想，可是流苏的主意你不能打。你妹妹那些钱呢，她是要过一辈子的。哎呀，妈，我怎么会那么想呢？我知道，六妹她也不容易呀，我是她哥哥呀，我怎么能指望她呢？说实话，连我都不指望。你妹妹实在是太苦了，让丈夫拿着枪顶着脑袋，她那些钱呢，可都是血泪钱呐。是，不过妈，这话是这么说，可是什么？妈，您听我说啊，妈，您可能是不知道，这六妹为七妹花钱呐，那可是不管不顾的呀。当然，她们姐妹俩好一点，这也是应该的。不过我想啊，那七妹毕竟是庶出的，有那乱花的钱，还不如先把咱家的祖坟地给赎回来。妈，这样您不也高兴吗？妈，要不这样，干脆我出面向六妹借钱，把祖坟地给赎回来，完了我再还给她。你这个想法倒不是没有道理，可这话我不能跟流苏说。嗨，妈，哪能让您说去啊？妈，您要是有这个意思呀，我去跟六妹说去啊。老三，你来就是为了这事？我就是为了祖坟地的事啊。好，那你看着办吧。在那青青的春草叶上，轻盈的露珠在摇晃，是谁的目光悄悄开放？是谁的爱独自瞭望？看不见的世界在天上，看得见的世界就在身旁。那车水马龙的人世间，那样的来，那样的去，太匆忙。美丽呀，倒映在心房；美丽呀，泪珠挂腮上。
唱。美丽呀，倒映在心房。美丽呀，泪珠挂伞上。美丽呀，花儿吐芬芳。美丽呀，你让我慌张。人生多么好，心在歌唱。